新来的观众可以点击赞和订阅小铃铛，以免错过我们的精彩视频。每到季节转换时，不少人会出现喉咙前痒、咳嗽、咳浓痰的问题。尤其早晚温差大，喉咙像被砂纸磨一样，咳到胸口发闷，就算喝了热水、含喉糖，仍然反复发作。其实，在中医里有一种被称为纯天然止咳果的食材，老人家常用来清肺化痰、止咳润喉，效果非常温和，而且适合大多数体质的人。它就是罗汉果。很多人以为罗汉果只能拿来泡水，但真正会用的人都知道，把罗汉果放进锅里煮，效果比单纯泡水更降。老人家常说，罗汉果一煮，喉咙立刻舒服，连喝2天，肺里的痰好像洗干净了。罗汉果在中医是一味名贵的润肺良药，它具备润肺、清肺热、生津止渴、化痰、改善浓痰卡喉、舒缓干咳、咽痒、上火咳等功效。罗汉果甜而不腻，不含糖，还含有罗汉果苷，清热及止咳效果特别强。医师也指出，喉咙前痒、浓痰、黄痰多半是肺热、咽喉发炎引起，罗汉果正好能对症改善。罗汉果煮水这样做，效果加倍。半颗罗汉果太甜，就用1/3和3至5片橙皮或陈皮，化痰效果更好。加入800毫升清水，将罗汉果捏碎，使香味更容易释放。将水煮滚，加入罗汉果与陈皮，小火煮10至15分钟即可。喝第一口就能感觉喉咙滑顺，前痒立刻舒缓，连喝2天，浓痰变少，咳嗽大幅减轻。谁适合喝？喉咙前痒、咳嗽久咳不愈、黄痰、浓痰、痰多、熬夜后喉咙痛、上火和容易燥热、口干舌燥的人适合喝。罗汉果天然温和，比很多止咳药副作用更小，长辈都说它比打针吃药还有效。注意，3类人不宜喝太多，如畏寒、容易腹泻的人，孕妇建议少量饮用，最好询问医师。糖尿病患者虽可喝，但仍需适量。喉咙前痒、咳嗽卡痰，不一定要靠药物，只要1颗罗汉果煮一煮，就能让喉咙立刻清爽，痰量减少，咳嗽变轻。这个天然止咳果真的值得家家户户常备。